兄弟们，穷玩车，富玩表，中东的土豪都在玩鸟。我现在是在卡塔尔的首都多哈，这一边呢，顶级土豪都在玩这个鸟，这个叫做鹰隼，它的价格可不简单了。稍微好一点的价值一辆车，再好一点的就顶一套房了啊，非常的夸张。这边的有钱人啊，家里很多都喜欢养狮子啊、老虎啊、豹子什么之类的，但是在这个鹰隼面前，那些全都是小弟，这个才是老大。他可是鸟中之王啊，因为他的速度是最快的，甚至连最大的猛禽老鹰他都敢行击，所以这边的人特别喜欢养它。其实鹰隼也是分了很多品种的，它的价格大概是可以这么评估：它的颜色越白越贵，或者是它的年纪越小越贵。你看这个，明显才刚出生没多久的呀，这种是最好驯化的，所以它的价格也是最贵的。这边的土豪都喜欢买这种小小的、刚出生没多久的鹰隼，自己亲自开始驯化它们。经过几个月的训练啊，这个鹰隼它就会指认它的主人。然后呢，这个是它的眼罩。据说是把这个眼罩摘下了之后呢，它就只认两个东西，一个是它的主人，另外一个是它的猎物。它的视力非常好啊，在几公里以外，它都可以看到在动的小动物，然后直接飞出去把它们给抓到。啊，你看这个小鹰隼好听话呀！来，就在这个小朋友的手上，哇塞！好，来，我也来试试看。这家伙很贵啊，得小心一点。哇！哇，鹰隼在了我手上啊！它们的重量其实不重啊，还是蛮轻的啊。哇，没想到这个世界上最尊贵的鸟，卡塔尔的国鸟，哎呀，就站在我的手上，哎呀，这感觉太棒了！哇，还是好生猛的啊！你看，有，非常的生猛啊，兄弟，不是我吹，真的。这个鸟要把他们的眼罩给罩上啊，这样才能让他们保持安定。刚刚我也和老板交流了一下，这里的鹰隼没有那种传说中几百万人民币一只的呀，那种是顶级的货色，一般不会在市场里面出售。这边的鹰隼最便宜的价格大概是人民币几千块钱，一般中位数大概是人民币几万块钱左右。他们说最顶级的鹰隼就是叫做海东青，也叫做万鹰之神。这个鸟在我们中国的北方也有，但是是我们国家的一级保护动物啊，是不能自己养的。那这种好一点的海东青的价格肯定是过百万的。这边的土豪对鹰隼就像是对自己的孩子那样去照顾他们，鹰隼就是他们的家庭成员。所以在这边，如果你能训练好一只鹰隼，那将是一件非常有成就感的事情，比你养那些狮子老虎啊，真的是有逼格多了。关键你还得又闲又有钱呢。